学习心吧。你好，我是一心。今天请到现场的两位朋友，分别是来自黎智家庭理事会的成员汤玲玲博士，还有房角石社区服务的家庭生活教练李美玲。两位好。你好，一心。你好。今天我们来谈谈这个孩子的教养啊。我们都希望孩子呢学习方面认真，不需要我们操心。但是呢，也没有人教我们怎么做父母，才可以很好的引导孩子。所以，我们今天就来谈谈，怎么样和青春期的朋友，尤其是这个家里头的孩子，如果处于青春期的话，怎么样去进行这个管教的工作哈，教养的工作。这几年可能很多人都会比较倾向于所谓正念呐、正向啦，所以有所谓的正向管教法吗？这个美玲，很多人看到这个管教一词呢，就会很快的联想到惩罚，但其实不是的。藤条拿出来。对对对。所谓管教呢，重点是在教，而不是在管。那这个正面或正向的管教的核心理念是，世上没有坏的孩子啊，只有坏的行为。真的哦。是啊，你要有这样的想法的话呢，你管教起来呢就容易多了。嗯，其实那就跟传统的教育方式就很不一样哈。对，好像我们小时候长大的都是父母亲都是说不乖就用藤条打的那种教育方式，所以这个其实是一个很新，对我们习惯上一代的那种教育方式来说，是一个我们家长每一个家长都需要去学习的一个新的一个理念吧。但是我有发现哦，我们听众朋友家里头还有很多人是有藤条的嘞。我一直以为藤条这件事情已经走入历史了，但是原来它不是。很多人告诉我说家里随处都可以拿得到，车上也一定要一条。那就是恐吓作用了。所以美玲，你觉得这个是不是有藤条就不可以有，就不会是正向的教养吗？管教吗？也不一定是，是看我们有没有滥用。为什么家长会想到是用藤条用打？因为这个是最快解决这个方法嘛，对不对？你叫孩子停下来，孩子不听，你打他马上停。而是他停下来不是他明白，而是因为他怕，你打他痛吗？他就马上停下来。到底是孩子呢有没有学到功课呢？这个家长啊应该思虑一下。而且这个问题呢，当孩子慢慢长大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藤条好像不管用了。你每次搬藤条出来，他一次又一次的冲撞那条红线。懂我意思吗？就是他就很多家长都有这种经验，你跟他讲不可以，对不对？他下一次就跟你来冲一点，说我再做一步，我再往前一步啊，看你会对我怎么样。然后呢，他觉得他能够承受那个后果，他就再往前一步。对，所以就感觉像说这个孩子跟父母哈，一个不断的往前冲，一个不断的往后退。这好像也不是一个很好的方式，尤其挑战你的底线在哪。对，所以到了孩子比方说青春期的时候哈，十来岁的时候，那感觉就很多父母可能就遇到了那个对手了，不知道该怎么样下去了。他再往前进，我都不用做爸，我不用做妈了。对呀，那孩子很容易叛逆嘛。其实我们不明白，如果孩子，我们跟孩子讲话，然后他向我们喊的时候，你想为什么你不能好好讲话？我记得我跟我孩子这样讲，我说为什么你不会好好讲啊？他说你一定要这么大声的喊吗？他说妈妈你也喊呐。我跟妈妈说，我跟她说没啦，妈妈只是有喊啦、我们做母亲都，我们做家长都是这样子嘛。那你知道她当她怎么做吗？她把我的有一次啊，不是大声喊啦，我比较紧张一点啦、大声了一点，她把它录起来啊，然后餐桌上她就播给大家听啊，说你说这是喊不是喊啊。那时承认了自己其实哈、做家长的我们也得学习哈、所以这个呢要很刻意的去做一个改变，因为我们成长的当中呢，父母亲也是这样子教导我们啊，就是这样管啊，就是接着喊啊、叫啊、骂啦、打啦，这等等恐吓啦、威胁我们咯。我觉得很多这个家长可能有同样的经验，就是我不是故意的，我可能当下我像你一样，我没有察觉说我也喊了。那是因为我叫了你很多次，你要么不回应，要么你当耳边风。你说我会不提高音量吗？所以做妈妈的哈，倒是就是训练你的音量自然而然的嗓门会变大。对对对，那就很
好玩的，因为每次我们就觉得说，为什么妈妈一定要喊啊？因为小孩子不听嘛。对呀、啊，我们第一声讲都是很甜的，对不对？大声了，对对对。但是我觉得说家长呢，我们第一要学习呢，就是要懂得掌控我们自己的情绪。我们到底要明白哈，我们是大人，他是小孩，他实在在学习。然后我们骂他呢，到底有管不管用？我们讲了，他到底听得懂听不懂？如果他们听不懂的时候，我觉得责任还是在家长，要怎么的教，让他能够明白过来。但我们今天特别来谈的就是青春期的教养嘛。现在青春期是有提前吗？请问几岁的孩子算是进入青春期呢？美玲，本来呢，我们以前讲 teenager 就是 teen 啊，也就开始应该是十三岁大概吧。不过现在看啊，大概11岁开始可以叫是青春期了嘛。现在人比较早熟哈。5年级嘞、哎，对啊，你知道新加坡一个特别的一个情况就是11岁五年级哦，大家就想到明年就有一个很大的关卡，在学业的压力底下啦，而且孩子又长大啦，再加上现在有手机啊，我跟你说，现在管教青春期的孩子，爸爸妈妈心里头的这个压力也很大的，怎么管？而且有的时候我们觉得说，可能青春期是到18岁哈，或者是17、18岁。其实现在我也觉得有些小孩他青春期也是延长了，他可能20岁了还是青春，还是小孩一样哈、哦，就是长不大。对，就是怎么办呢？美玲，就是他缺少那个那成熟度哈。那所以呢，我们觉得如果是一个正面的正向的那个管教呢，就能够帮助到孩子学习哈。因为我们的基础是在于这个相互尊重哈，理解行为背后的信念啊，并且理解孩子的发展，然后要看他呢适当的年龄的他一些的行为啊，这样子我们也教导他有效的沟通啊，怎么样的解决方案，那鼓励他。我们本身是感觉到孩子他感觉得好的话呢，他通常会做得更好。那重点我觉得呢，还是不要去激怒孩子啊，你激怒孩子呢，孩子想忙着想的是我怎么样去对抗。啊，没去想说，哎，我实在我做了这样的一个行动呢，就带来这样的后果啊！他花太多时间在对抗这个父母亲了嘛？可是他在想对抗的时候，做父母的也很难受啊。我一直想把你教好啊，对不对？可是我看到就是你一直也在激怒我啊！你叫我不要激怒你，那你一直在激怒我。所以爸爸妈妈就因为我们是他们的父母。所以我们理应比他们更成熟，更懂得从这个情况里面抽离出来。所以其实对我们来说，一个至少我们看到一盏灯，美玲今天带了一盏灯给我们说，其实我们在生活当中遇到这些教养问题的时候，我们很紧张，压力很大，但是其实现在有很多的方法可以帮助我们，就像我们所提到的这个所谓的正向的管教法，我们去多了解它是怎么样的，它的理念是什么，在生活当中怎么样去落实，帮助我们更好的和尤其是青春期11岁到甚至19、20岁的孩子做这个沟通和做这个双向的一个互动交流。因为我发现现在很多时候哈，尤其我们周围的朋友啊亲戚，你一定看得到这些小情况，就是通常小孩子呢都是不太说话的，现在都活在自己的世界当中，要么听歌要么手机的，爸爸妈妈好像没有办法跟他们，没有办法走进他们的世界。所以我没有听众说怎么办，我请问青少年的心理分析是什么，他们到底要的是什么，爸爸妈妈都很苦恼。可是也可能是因为我们需要跟孩子有独自相处的时间吧。可能我们很少，做父母的我们都很忙嘛，大家都在工作哈，现在爸爸也工作，妈妈也工作，然后你周末的时候可能你有2、3个小孩，你就是一起跟小孩在一起。如果说父母亲能够说有时抽空说好，就父亲跟女儿出门，那大家就去吃顿饭聊聊天，可能就是慢慢的有这样子的一个习惯，或许孩子会比较开放吧。来谈谈的就是怎么样针对年龄在11到19岁的青少年朋友呢进行正向的管教。刚刚这个美玲呢在第一集的时候就提醒大家哈，行为有可能是错的，但是人没有错的，对吧？所以当你在跟孩子做沟通的时候，发现他做错了一些事情的时候，不是他这个人是错的，是他的行为本身是错的。所以我们要改的是他的行为，
那我们要了解到，当那个孩子步入青少年的时候呢，他的自我意识是越来越强啊，他开始也想独立，就没有这么依赖父母。如果我们做父母的对他的要求过高的话呢，给他压力太大的话呢，会产生他的心理会不平衡。那另一方面，如果我们是过分的溺爱呢，就让小孩呢常常觉得欲求不满哈。那我们要了解到这个步入青少年，当然呢，孩子他的生理上的改变呢，也会影响到他的情绪。那他的情绪如果不稳定的话呢，他会对日常生活的这个压力呢也无法适应。所以我们做父母亲的呢，要更加的理解，要更加的扶持他们，愿意扶持。所以他可能是自己生理的变化，对，也弄得他的情绪比较不稳，甚至可能波动起伏很大。对，爸爸妈妈我们都年轻过嘛，这点我们要体谅他们。但是也不可以太管得太严，是吗？对对，压力不可以太大。但是又不可以太宠爱。哇，这个很不容易啊。我们好像走钢索嘞。那时候我觉得就小孩子他们的青少年啊，他们会突然间就不想跟家里的人沟通了，然后就一问三不知哈。对，也就是不要，就是觉得哎，我还是跟我自己的朋友沟通好一些。那应该怎么样？我们在这样的情况下，应该怎么样去打开他们的心门呢？对，那问题就是我们有沟，但是不通啊。对，学习的沟通啊。那这个青少年呢，他们经历一个是一个算是非常的时期，那特别需要我们加强我们的交流，能够解开他们的心锁。为什么他们会喜欢跟朋友讲谈天呢？因为呢，你跟朋友讲话的时候，朋友都不会去批判你啦，通常都说哦对啊，原来是这样的，就带有那个同理心。反过来呢，父母亲呢，他还没讲完啦，我们就说哎呀，你就是不应该这样子，我告诉你多少次听了，那你不愿意不大愿意讲下去嘛，对不对？你就觉得我在家里根本就是没有发言权的，我只能听妈妈爸爸讲什么我听，我根本都没有需要讲什么，因为都没有人听。对，可是做爸爸妈妈的有时候就会讲说，可是我是为了你好啊，你告诉我问题我当然想帮你解决啊。我跟你讲，你现在出去，爸爸妈妈有谁不愿意为了孩子挺身而出的？这孩子遇到问题，我们就是奋不顾身，勇往直前，就恨不得把他挡了这些所谓的东西。这就是做爸爸妈妈的。所以很多家长就会问说，那我到底几岁可以放手？就让他们决定他们要做什么东西。有的时候是因为爸妈觉得说你不可以这么做，所以我们才会一直跟你说啊，其实你不应该这么做啦，其实应该怎么怎么的。我想哦，这种界限不是你可以定在某一个年龄，而是你要看到你的孩子的成熟度。不过呢，你在常常与他沟通的时候，你让他明白说哦，你为他做其实是为他好。不过我就想，我们做母亲的比较容易相信嘛，比较容易承认，好像丈夫对我们说我当然爱你啦，我爱你干嘛做这件事。但是你看啊，他语气讲出来那些爱啊都不见掉了，对不对？所以我们要懂得如何的把这个爱的表达出来哈。如果我们真的是过分的严厉啊，什么都是要孩子守规矩，给他没有自由的话呢，那他真的觉得是怕被他的感受啊被打击，那好像他就很容易反抗。那我们造成的后果呢，他有个四个 R， 可能是 resentment， 就是他愤恨，revenge 就是报复， rebellion 或反叛，或是 retreat 退缩啊。那我看到有些孩子，他们就宁愿不要讲话，因为不讲的话就不会吵嘛，不吵不会骂，不被骂嘛，对不对？啊，这个是一个其实一个非常不健康的一个情况里面的啊。当然我们都希望避免这四个R的出现嘛，愤恨呐、报复啊、叛逆呀、甚至是封闭在自己的世界当中。这没有一个爸爸妈妈想看到自己的孩子哈、是出现这四个二的反应。可是如果不幸的他就已经是现在这个模样，就是已经出现了，我们还来得及补救吗？美玲，还来得及，从来没有太迟的。只要你愿意，只要你知道这样是错的话呢，我们可以做一个改变。比方说你就从你沟通开始嘛，不要他一回到家你就问他啊怎么样，今天的考试怎么样哈、今天写做好吗，你的作业做好吗，总是这些话，他好像被带到警察局啊，你去盘问他，对不对？然后如果他回来说，我说哇，你今天我去了一整天啊，你好累了吧？啊，这样子就很不一样了，对不对？对啊，所以你就可以跟他开始跟他交谈，然后呢，要打开他的心锁嘛，就要
就要想到他想说的是什么啊，让给他有那个发表意见的那个机会啊。你是这么想吗？那很多时候呢，如果他们做错了，我知道我们是说我已经告诉你很多次了，不过可以不要讲吗？因为这句话心里想就好了，对，忍住不要讲，就是听做一个聆听的角色。不然的话你就对着你枕头喊吧，我告诉你，因为你讲那句会带出来呢，那个后果是怎么样呢？肯定的是不是很愉快的嘛。你这样做他说我已经告诉你很多次了，他一定要懂得怎么样去辩护。如果他花时间去辩护的话，他就没有这个空间这个时间去思想他会做错了什么地方啊。但是我觉得哈，有的时候是爸爸妈妈也很希望我改了之后你马上也有那个反应出来，可是有的时候可能也需要一些时间吧。就像刚刚美玲示范的啊，你就下定决心，我觉得妈妈永远有这种悔恨，就是你知道说孩子要到达之前或者孩子刚睡醒之前，你这样我今天要做一个好妈妈，我今天不要对他发脾气，然后呢你开始第一句第二句第三句，你没有得到你就越来越大了，没有得到你想要的反应的时候你就开始受不了了。我讲几次哦，又日复一日的重复，我们每一天都在过着这种悔恨。我觉得做妈妈的一定懂，就我们都告诉自己我们今天不要再提高嗓门了，可是你看到孩子哈，你已经放低了身段放软了声音，他还是没有改变的时候，或者是他没有当下做出看到你想要看到的一种反应的时候，你就忍不住来了，是不是？有的时候我们也是要保有一些耐心呢。耐心是非常的重要，但是呢我们不是说溺爱他，就是说因为我顾虑到他的感受，所以呢我就一样就这么温柔了，他已经做错了我还继续的这样让他下去，不是的，而是呢我要告诉他，你这样子做呢一定会有后果的。他就要承担了后果，因为他承担了后果的话呢，他就明白说，哦，下次不要这样子做了。比方说他功课没做完啊，他去玩了什么的，然后第二天上课的时候呢，啊，老师上课要功课的时候他没交上，那我就会告诉我的孩子说，好啊，如果你这样子做的话，你应该做的事你没做，那你要做的事，对不起啊，你也不能做了。比方说是玩的时间啦，就玩电脑时间、看电视时间，那你就不能做了。那他呢就知道这个是他得到的那个逻辑的后果，而不是因为我生气，不是因为我惩罚他，这个是你做的，你自己的选择。那我们其实呢是教导他那个生活的技能了，因为很多时候就是这样子啊，你做了一个选择，你就要承担那个后果，他现在从小就应该明白了。不过很多纠纷其实现在也跟好像用手机啦，对，电脑都有很大的关系啊。坦白说，很多父母亲都说，为什么我的孩子整天就只看电脑，沉迷手机。我觉得就算是成年人，我们也在对抗手机上瘾这件事情，更不要说小朋友，他们比我们更没有自制力。当我们在骂小朋友说你又在玩手机的时候，我们是不是拿着手机？对呀、啊，这是一个问题。汤博士，有没有什么渠道让我们多学一点？哦，我是从那个凝聚家庭理事会的立场出发嘛，对吗？所以我希望说大家可以真的去想想说，我们做父母的应该怎么的去学习啊，怎么去学习做一个更好的父母。那有什么管道呢？其实很多时候我们都会觉得去 Google 嘛，去看网站就会有一些结果。所以当你在搜索的时候，我希望说大家可能也可以看一下我们的 familiesforlife.com 的网站哈，因为我们那里也有很多的贴士，关于怎么做好家长的贴士，怎么跟孩子们相处沟通的贴士。而且在这个网站上面呢，你也会看到有不同的活动，因为很多时候我们真的需要有时间跟孩子一起交流嘛，一起沟通，一起做一样事情。那你可以回顾起来说，我们曾经大家一起很欢乐的做了这件事情，有这么好的回忆。所以在凝聚家庭理事会呢，我们有那个家长学习乐计划，就是 PLAY Play Program。 希望说这个 Play Program 其实有很多社区的伙伴，他们都有不同的一些活动，不同的一些课程，家长都
可以随时上去看看有什么适合他们的。嗯，其实六月的时候我们有挺多课程的，因为六月都是学校假期呢，希望说家长有更多时间去思考啊，怎么跟孩子更好的相处。那除了这个以外呢，我们如果说你是常常有关注到邻居家庭理事会的活动的话，我们经常都会有好像一些野餐会啊什么的。那这一次的一个很大的一个庆祝会是在6月29号，就是在榜儿的那个 Safra 的榜儿那边，我们跟Safra 就一起主办了这一次的庆祝会哈，就整天的活动。你到榜儿的话，其实除了说可以看电影啦，露天电影啊，有跟亲子的一些活动啊，还有就是也可以到，就是也有一些一些野餐吧，还有晚上会放烟火，这次很特别，是，所以很希望大家能够用这个机会哈，去促进跟孩子间的一些关系。嗯，美玲，再给我们青春期的父母多一些信心嘛，还有什么最后的提醒一定不能忘的呢？嗯，我觉得汤博士讲得很对了，那我们应该多花时间彼此的了解，那花时间在一起之后呢，你就可以明白，你就可以明白到他心里在想什么。但很多时候呢，我们如果听到孩子真的告诉我们他心里怎么想的时候呢，我们很大的回应。我记得有一个母亲告诉我说，他问这个哥哥哈，那哥哥其实那个成绩蛮好的，但是他每一次写功课都写得很迟啊。但有一天妈妈问他说，你其实你可以很快的把这个做完，为什么你要花这么多时间去做啊？他就说，因为我不希望你花什么时间跟弟弟在一起，所以要做到9点半。哇，那妈妈就哇跳了起来。我说其实你应该谢谢他，他现在告诉你他心里到底想什么。原来他觉得跟你在一起时间不够，你常常花时间在督促这个弟弟嘛，所以他需要你花时间在他身上，他觉得他缺乏那个跟你独一的时间哈。那他问我那该怎么办啊，我说你回去告诉他说，我现在理解你的感受，我告诉你这个星期六我们就有一个 one on one 啊，我一对一的那个时间哈，把弟弟留在家里，只有我们两个出去。那哥哥听了好高兴啊，真高兴。他那个家长更是告诉我，那一天起啊，他就很乖，你知道吗？功课很快写完了，帮忙做家。等等的。然后星期六他们出去的时候呢，他记得他就在这个叮咛那个母亲，他说记得啊，我们先早上出去，我们要9点半晚上才回来，因为那时候弟弟睡觉了嘛。那妈，我跟妈妈说，如果他有这样的要求的话，你已经答应了他，你就说 yes OK。 他说 OK。 然后到了他们出去了大概到3点多吧，那个哥哥就开始觉得，他说哎呀，这个弟弟在家里怎么样，问妈妈说弟弟会怎样，说弟弟会很闷啊，没有人在家里跟他陪他玩。那他就自己主动的对妈妈说好不好，我们晚餐请爸爸带弟弟出来。那妈妈说好啊。哇，他就觉得很惊讶了，为什么会这样子啊。 OK， 然后他走过一个店，他看到一些小东西，他说可不可以买给弟弟啊。他妈妈他差点晕过来，他说发生什么事，他说好，可以买。那6点来的时候呢，那个父亲的爸爸带了那个弟弟来的时候，哇，他忙跑上去牵着那个弟弟的手，他说哎呀你来了，他们两个人好像好朋友。回来他再来见我的时候，他说为什么这样子啊。我说根本上他告诉你他情感上的需要，他就是觉得你跟他在他一起的时间不够，然后你听得懂，你明白，你愿意去理解，你愿意去这样满足他这样的需求，他就不需要有这种坏的行为了。是否我们的青少年他们也是发出这样的信息，听我说啊，妈，我一直都听你讲，你听听我说，你听听我的感受好不好。是，所以的时候亲或是兄弟间姐妹间不见得就是互相妒忌或感情不好，他可能需要通过这点来传达他内心里头的其他的感受。对，这感受是爸爸妈妈要找机会去探寻的，而不是说你为什么不爱弟弟，对，你为什么不谈，你为什么。我觉得还好当时家长在遇到这种情况的时候，他是来找美玲的，不然他自己想说这个人就是不爱弟弟，那以后我就不要花心思在你身上，我花更多心思在弟弟上，那可能就是一个恶性的循环了。对对对吧。嗯，所以其实要听得懂他为什么会有这个行为，
背后是什么样子的情绪。嗯，还好有美玲。今天在节目当中也和我分享了这么多，所以如果有这方面的问题的话，多沟通，嗯，跟孩子听听孩子到底想说什么，哎，对吧？嗯，非常感谢两位，今天来在节目当中，让我们多学了怎么样以正向的方式呢来管教我们的小孩，谢谢两位。